许多家长看到宝宝咳嗽，就立马给他吃止咳药。宝宝的气管和支气管很狭小，痰液很难排出，咳嗽虽然被止住，痰还滞留在呼吸道内，所以要先驱痰，再止咳。咳嗽的通用推拿手法：一、揉小横纹，位置在掌面小指根横纹之下，掌横纹之上的高起部位，作用清热散结，宣肺止咳化痰，次数300到500次。二、揉天突穴，操作方法：用大拇指或中指带一个弯曲度往下，穴位内下方抠压一种力度，使患儿感到舒适。位置位于颈部正中线上，两锁骨中间，次数100到300次。三、揉山中穴，位置两乳头连线的中点，作用化痰止咳，呼吸顺畅，次数50到100次。四、清肺经，位置无名指由指根向指尖推，作用清肺止咳，次数300到500次。五、顺八卦，位置在掌面以掌中心的中指根的2/3，为半径顺时针画圆，作用缓解痰结喘咳，次数300到500次。六、四横纹，位置手掌面身中无名小指关节横纹处，作用开胸散郁，化痰涎，次数300到500次。在中医上，我们通常把咳嗽分为风热咳嗽、风寒咳嗽、燥热咳嗽和内伤咳嗽等。正确的辩证后，再进行对应的推拿手法，宝宝的咳嗽症状就可以更快的得到缓解。以下是不同咳嗽需要用到的一些附加手法。风寒咳嗽，判断是风寒感冒的症状，痰清稀苔薄白青鼻涕指纹红，早上起来咳嗽严重，咳声清扬。风寒咳嗽的附加手法：按揉外劳宫，位置在手背侧，当第二、第三掌骨之间，作用温中散寒，次数300到500次。向上捏脊，位置两手沿着脊柱的两旁，向上用捏法把皮捏起来，作用温中散寒补阳气，次数5到7次。按揉一窝蜂，位置手背腕横纹正中桡线中，作用散寒，次数300到500次。风热咳嗽，判断是风热咳嗽的症状，黄痰粘稠流浊涕指纹发紫，脉搏复数有力。风热咳嗽的附加手法：清贴河水，位置手心向上，小臂中间，作用滋阴清热，次数300到500次。倒捏脊，位置两手沿着脊柱的两旁，由上到下将皮捏起，作用清热，次数3到5次。积食咳嗽，判断是积食咳嗽的症状，食欲不好、腹泻或是便秘，开后逆面色黄有口气。积食咳嗽的附加手法：清脾胃，位置大拇指尖到手腕处，作用消湿导滞，次数300到500次。清大肠，位置食指侧上方，指根到指尖，作用消湿导滞，次数300到500次。掐四缝，位置用大拇指的指甲逐个掐揉宝宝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手指第一指关节处的四横纹，掐一掐揉一揉，作用消湿导滞，次数每指手指各10次。摩腹，位置肚脐周围，作用健脾消食，次数正逆各100圈。阴虚咳嗽，判断是阴虚咳嗽的症状，久咳干咳无力，花苞痰一块一块的，小便黄大便干。阴虚咳嗽的附加拿手法：清贴河水，位置手心向上，小臂中间，作用滋阴清热，次数300到500次。向上捏脊，位置两手沿着脊柱的两旁，向上用捏法把皮捏起来，作用温中散寒，次数5到7次。补肾经，位置小拇指指尖到指根，作用滋阴补肾，次数300到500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